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很高兴今天又来到了多伦多的台湾人这个节目。好，那我们今天还是一样要访问李奇芬女士，上次她跟我们谈了一下她的心路历程，还有她是怎么样子在过程当中能够自己走出来，那能够到现在她觉得孩子们是最有潜力的一群，她帮助孩子们，然后帮助老人家可以更快乐的去面对他们未来的人生，不要给孩子负担。好，那她一路上在做很多的事情。那这一集呢，我们想要访问她的是想要了解说，在她这样子一路过来，从一开始在小台北啊大都会广场这边开始的一个公益空间，到现在已经有11年了哈，呀，11年的时间。那一路上，奇芬其实做了非常非常多的事情，在推广身心灵这一个领域的一些成长的团体。好，那我想请奇芬来谈一谈，在这十几年来，他是怎么样子从无到有，然后到现在，我们可以说是开始有点开花结果了。看到有蛮多的人啊一起参与，然后也在这当中呢得到很多的学习，然后让自己变得更快乐、更自在。就像我们上一次谈到的，人生其实最重要的不在于你钱有多少，更重要的是你要自己能够活得安心自在。好，那我想我把时间交给奇芬，然后让奇芬来跟我们做一些分享。好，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哈。做这些其实是不经意之间啦，很简单，就是最初其实是我最不好的状况之下是去参加人家家里的读书会，那透过书跟大家的分享，我自己就改变了很多。我想那这么简单的事为什么不来做呢？哈，我记得你那时候好像说过你去读书会的时候很害怕，对啊，好像觉得奇怪，这些家里的事情怎么可以拿来这里讲哈，很害怕，想说读书会第一个概念是要去读什么书，要不要写报告，要不要报告什么，我讲的话有没有所谓的水准，所以其实是不太敢去的。这还是在以前那个要求完美的那种状况里头，对，人家会怎么看我，人家会不会觉得我很没有知识，或者是那到底参加的是什么人，好多的评估。参加了以后，其实第一场就已经很震撼啊，大家很真诚，把家里发生的事情用一种很去拿出来想要讨论求教的心情把这件事情分享出来。那我第一个进去的时候其实想说，原来这不是社交场合在吹嘘大家的功劳或者是学问，原来是这么的真诚的去讨论。然后其实你会被他感动的，因为他流露的都是很底层的情绪，那你不会在那种情绪之下看不起人家，然后旁边的人也都很支持，给了很多鼓励，不是说你这个做错了，反而给了很多的鼓励。我在想说，哇，怎么会做成这样子，都还大家都被这样看得起。所以我觉得那是我第一次学习说，哦，原来我可以很真的流露我自己，旁边的人其实是很善良的，是愿意接纳的。那说到后来自己比较好一点，当然觉得说那为什么不把这个东西多推广，那刚好这个商场就开了，那这个商场开了以后，我们就想说，那就因为住宅区毕竟有住宅区的不方便的地方停车啊什么，那我们就开放几个空间，我们叫公益空间，然后让大家可以来，没有专家引导也没关系，大家就读书分享。所以那时候公益空间是有个图书馆的，我们进了很多的书，然后看不同的主题，然后在里面觉得比较热心的人，我们就请他出来做导读，那带着大家读。那第二个再发现就是，其实多人多，资源很少，可是人才不少。那很多人才来这边就没做什么了，像唐丽在台湾其实学过很完整的所谓完形的这样的资历，可是来这边好像就也没有在进行这样的服务工作。后来想想说，是不是因为我有一个空间，我可以把这些人请出来，把他们的专长就是呈现在社区里面，在初期是以半服务性的性质去做，可是如果终究这有这个市场跟这个需求，这个老师欢迎自己去开班授课这样。所以当初公益空间的第二阶段就是开始请很多的专业老师做专业分享，那专业分享之后，老师 welcome 去组织你自己的事后的什么样的班级。第三阶段就是发现有很多的移民带着家里的老人家来，那这些老人家来到这边以后，哇，比年轻人更封闭，怎么办呢？一封闭，当然就心里出了很多的问题，情绪就不是很好，
健康出状况，所以第三期就是松年会时期，就做老人服务，让他们来这边联谊，一起吃中饭，认识一些台湾来的老人，下午分小组玩一些活动啊什么。但是我还是必须讲说，这中间都有很多很多人的帮助，不管是读书会有这些导读们，专业老师们进来协助，松年会还是有一些老人家从刚开始来被服务三次之后，就已经变成是自己干部小组就出来了。我大概到第六次已经我都可以不用管事了，就是精神支持一下，配合一下这样子。然后在像在你的那个团体里面，其实很是非常鼓励，而且非常让他们被肯定，而在当中又找到自己的价值跟定位。对对对，我尽量只是说很像我只是有个空地这样，那我尽量愿意把它分割开来，让每个园丁去种他喜欢种的东西，因为只有这样长出来的园树会多样化，不然都由我去主宰的时候，第一我时间精力都很有限，我没有办法去享受那个成果，所以尽量从一开始的策略就是鼓励有才能有热心的人出来发展这些东西。然后第四阶段就是年轻人呢，就发现说哎，这边的爸爸妈妈跟当地社会的衔接都不够好，那这些年轻人在这样的父母的带领之下，会不会有一些局限是冲不过去的，那我们想如何创造一个地方，因为他们有一群，所以我们可以请人来带，专业的人士来带，那他们互相之间也可以带动。所以第四阶段就开始有青少年的读书会，然后偶尔会请专业顾问师、专业讲师进来讲课，那带他们去做一些活动。那所以整个大都会等于说公益空间一路这样子下来，到有四个阶段。那到现在新学校呢？哇，其实还有好多好多阶段，那个四个阶段是很初期，应该是三年内就扎完的哈。可是三年之后，因为毕竟我也是第一次做这样的事情嘛，那做到做，其实也不晓得怎么去鼓励大家，就是那个新元素再也给不出来了。然后其实是我没有暂停一年的，我自己也做了一些休息跟调整。那当然也让使用者去思考这样的一个空间，他们到底愿意参与多少？我真的必须讲，我们台湾来的移民其实是有一个很就是主动性很差，被动是比较被动的，所以会变成你做一切的东西以后，他就来享受服务，而且他也不愿意出风头，所以他只愿停在那边。任何一件事在给跟拿之间啊，如果是给的人比拿的人更热烈的时候，其实他拿的人会越来越就是很被动，那个效益不够好，所以我就暂时让它关掉一年，直到大家认清楚这是大家需要的。公司也有认清楚说做这样的服务对公司其实有很多的不方便，可是是公司也想要的。好，否则金钱上的开支、维修上的、营运运作上的这种维护，其实都是很大很庞大的。可是双方面开始都认为说，我们觉得当初公益空间的存在是好的，那我们第二阶段就变成蓬莱文教基金会了，就更有策略、更有方法、更有技术的来做这件事。那当时也很谢谢唐丽介绍我去康复心理健康协会工作，然后我正式进到一个主流机构里面去看他怎么去运作。那他强调的已经不是我怎么帮你了，其实是透过我怎么小小的给你一些资源，你很快的独立出来。我觉得那个策略很好，所以就又回来在运作蓬莱文教基金会，那就已经不是直接的帮助了，就是以策略的规划、活动的推广，然后再怎么培养更多的领导人才为，所以那一阶就加入很多的文化活动了哈。然后刚好 SARS 也发生，然后年轻的孩子正蠢蠢欲试要贡献他们自己，然后所谓心理健康这个概念在那个时候最用得上，因为面对 SARS 这一件事，你是负面的，你是正面，你是整个面对都是不一样，所以那个时候又开始有我爱多伦多的这个团体也就产生了。那孩子们忽然间这么的主动站到第一线来服务的时候，他们喜欢，那他们喜欢我就鼓励，那我爱多伦多就持续了好几年。对啊，我知道我爱多伦多每一年的都是 open， 然后都是造成很大很大的效应嘛。对，甚至有好像我听到有一年是把整个 subway 都载满了，对，让那些白人会觉得哇，这是什么活动，什么 festival， 是当趟的一些 hotel 的那个门房也都吓呆了，然后连主办单位
都出来打听说那天那群是哪个单位，所以第二年我们再去接触他的时候，他说就是你们呢、啊，我们找了你们一整年了。然后在那样的活动里，中港台三地的移民很融合。那我最喜欢听到的是，他们每个人都还问我说：“你们台湾孩子，就是你去找什么这么多台湾的精英的孩子？”其实我那些孩子没有一定很精英啦，可是当你给他做对的事情，放在对的 SPA， 然后他有热情的时候，每个真的做起来很让人佩服。而且每一个人好像都被 empower 嘛 ，empower 就是 empower， 对，整个活动我觉得最棒的就是那些孩子忽然自己也相信自己是精英了。然后就做的兴致蓬勃，负责任，有干劲，做不累，然后愿意在里面，思考改进的方法，然后最后还做到安省博物馆去做中文导览，做当趟地下街。那这个活动现在还有继续吗？现在这些孩子更大了，所以我上次有提到一个 OST， 就是 Open Space Technology， 因为你再带再大，说实在，我真的是不敢带了，25岁到30几岁的孩子，你怎么去带他？他其实在社会上他能够深入的程度，他这边受教育，你谈不上带他。所以我这次引进了一个叫做 Open Space 开放空间技术，是让一群人能够贡献他们自己的东西，在里面凝聚。它是一个很好的开会技术，让每个人都有同等的机会贡献，然后有同等的机会用你的脚去表决你要参加什么。那到最后能成型的就是热力充沛的一种 project， 可是不能的，他自己会被淘汰，没有人有话说，他是自然运作的这样的东西。那我希望透过这些技术让孩子们能够积极参与，然后贡献，然后让更多我本来没有设想过的服务的东西可以出来，然后他们自己的 idea 他们做起来很高兴。所以目前改型了，变成 open space technology， 那他们就叫 infinity idea， 就是应该中文叫点子广场，对，中文叫点子广场。那没有打算再等于是在培养一批，或者是在招募一些是有那个比较年轻的那个孩子？现在这群board member 大概有15个人左右，都是大概是25岁到30几岁这样子。那他们的每个月的活动里面会开放给大概50个更年轻的孩子来参与，但是要做 board 的时候，因为有很多的责任扛负，所以他们其实是比较大，有很多是研究所都毕业了，大学毕业的，很棒的孩子，很棒的孩子。那这个部分是年轻人的部分，那针对在更大一点呢，妈妈们或者是未婚之前的，对，我很想谈妈妈们。未婚之前的，我们那个在 Infinity Idea 竟然是叫点子广场，他们的点子也有包括这个相亲大会啊、旅游啊各种，所以年轻的部分都会有点子广场发酵，找工作的啦哈，谈他们身心健康的都会有点子广场发酵。那第二步当然就是年轻的妈妈啊。年轻的妈妈们，其实孩子如果5岁，就是一个5岁的妈妈，就是她只做妈5年，她有很多的学习，她有很多的压力，很多的负担，所以我们有妈妈的小组，然后大家来讨论教育孩子的时候碰到什么问题，妈妈如何自我疼惜、自我教育，让这个工作做得很好的同时，他们能 enjoy 孩子，而是不是把自己牺牲了给孩子。好，然后第三个阶段应该就是第三个组，就像我们这样子，就是我们就是一般人，我们生活上好像没有特定的问题，可是做一个人就会面临很多的东西，很 general 的，所以我们有很多的所谓身心灵健康食堂必修课，当下的力量，什么心想预先心想事成的自己，我们用不同的书，看当期最不错的身心灵的书是什么书，我们就用那个书。那再来有更老一点的，就是我们的银芽小组，银芽就是我们在摘豆芽，把它摘得很漂亮，我们叫它银芽小组。那这个小组也很可爱，它是去年的时候成立的，然后他们愿意上课，那他们也去做环保义卖，他们现在开了一个二手商店在百宝商场那边。去年在四川赈灾的时候，他们相继捐了20000块。用只靠卖二手货去捐了20000块。然后再来最棒的是，他们很喜欢那种标价的过程，那个标价就要决定那个价钱多少，人家跟他讨价还价，包货收钱。那个一个在家比较闲闲，已经日子没有变化的老人家，到那个地方，整个就活起来了，然后就被人家认识了，因为人家天天来逛的时候，就可以打起招呼了。他们去年很冷的时候关掉了4个月，一直要求要开幕。今年开幕的时候，光在打扫，已经好多老朋友、街坊邻居都来了，说你们开了，你们开了。然后大家就进来聊天，你可以想象这些老人家生活过得非常的
很热络的希望就是每个礼拜二礼拜六赶快到。那上个礼拜他们开始就自己组打毛线班，就在那个里面、我相信未来在那个地方会变成社区老人的中心、那他们也在他们赚的钱里面有聚聚一小笔钱，说将来会开社区老人茶会。对，我在想说这整个运作都已经他们自己来了、那里面有小 leader、小班长，所以这是这部分。然后我们其他还有一些电影赏析，像我们下个礼拜就要看一些电影来谈谈临终关怀、老人家对生死总是很介意的嘛，哈。那我们不定期还有一些像烹饪好主义、有很棒的烹饪老师来的话，我们就请他来展示烹饪技巧、对老师也是很 empower 的。可是相对有些人不知道身心灵这件事，可是参加过几堂你的烹饪课以后也会知道，哦，你这是一个身心灵健康团体。所以我们其实有用一些不同的课程，然后最可爱的是最近卢明贤在带的创造金钱读书会。好，以前我们说身心灵不要谈钱了、也是没有钱日子也过得不够丰富不够精彩、所以我觉得很正式的很尊敬的来谈钱是必要的、那我们找到一本书叫创造金钱，它里面谈钱的概念是非常好的，所以就由卢明贤来带领、大家说用什么心态来看钱，那为什么每个人都爱钱钱不来，到底什么地方要调整一下。那他也带这一群，或者你在这里可不可以先给观众朋友一点 idea， 因为我想尤其在现在这一个环境里面经济不景气，大家都会很想说、有什么方法可以让钱来，是先给一点点一些小技巧吧。好，我说最简单，我就比喻，就是现在有三个妈妈想要勾引一个小孩，吸引一个小孩，大妈妈就说好，我会带你进去教室去读书，第二个妈妈就说好，那如果你找我的话，我常常带你去吃东西。那第三个妈妈说，我这边是吃喝玩乐都有，我会带你就是很 free 的，但是我也会教你读书。我想任何一个小孩应该会找第三个妈妈，所以意思说连一个小孩都有判断力要找谁的时候，那个金钱的能量有没有判断力想找谁。好，那现在我们假设有三个人，我跟他讲金钱，讲说金钱你来找我，我很喜欢投资股票、我很喜欢存款，所以你来找我就把你关在银行里、或者是拿一个股票商在那边操作来、那金钱就会听听看，你要把我拿去这样投资，好，我听到了。可是第二个人可能说，哦，我想要吃喝玩乐，你拿来我就给你拿去买大房子给我住，可是我也好 happy 好感谢你，我会带你去吃东西，让你来贡献我一生的快乐、金钱也听懂了，说好，那我懂了、可是第三个人他设出来的愿望可能是说，那我可能想做一些学习，那我的学习以后我要贡献什么东西，可是我也想过一个美满的生活，可是问题是我的美满生活里面有包含别人，不是只有我、因为很多人拿到钱其实要比赢人家的，我比你有钱、我要开一个好车子让你看到羡慕、金钱听得懂的、可是如果你说我要有钱所以我可以 share with 我的大 family， 就是我的比如说兄弟姐妹，那么那是一种态度哦、我可以 share with 社区又是一种态度、想象你是一个小金钱的能量，你会不会去找一个你最喜欢的人。我想金钱最怕找的应该是要把它关在银行里的人吧，他都觉得既然被你关，我想应该是有一堆钱在那边等着，然后只要说你说要把它关在银行，所以不太会用钱的人不太会再涨钱，钱用得很有意义的人，所以我们常常看那个很富有的人，他其实不是说我要钱我要钱，他是常常有一个很棒的计划，因为李嘉诚是想到一个一个的社区，这个社区里面有多少人可以因为这样子安居乐业，变成一些人再出去奋斗回来的一个窝。当他有很美丽的计划的时候，他很容易集钱，各地的钱都跑来配合他的计划。可是如果我们都没有计划，我们的背后是很害怕没有钱，我们的能量场是一个很紧张害怕的能量场。假设我们要去交女朋友，我这个男生是很有自信，然后我说出来梦是，如果你做我的老婆，我会带你去哪里玩，我要怎么对你好，跟一个我好怕没老婆可以照顾我，我好怕没有的，你可以想象对女人的吸引力也是不一样的。所以创造金钱这个东西就是讲你对金钱有没有什么错误的观念，你是不是太省了，省的都不敢用，怕没钱，所以钱怎么会跟你呢？因为钱跟了你以后，你还是拿它去省呢、钱想对你有贡献，钱也想要你用很创意的方法使用它。那所以我们谈的就大概是这些东西，终究还是要回到自己的心态上面。是心态，回来你自己怎么样，金钱是工具还是你最后的目的？对，那个结果就会不一样、对，生命你过的每一天是你的工具还是你的目的？所以
金钱也是只是一个象征而已，事实上生活里面的每一个部分都一样。学习也是，学习也不要学到有焦虑症，对学习好像永远，现在知识快要爆炸了，那你如果太热衷学习，是不是相对的你已经忘记学习的目的是什么？嗯，那可不可以再说说你其他的一些那读书会你们在谈的一些内容，好不好？也让听众观众朋友可以有一些了解。当然很特别的是，我觉得除了一般的读书会以外，读书会的书目是不停的变的。那我们很荣幸的跟很多很好的老师配合，唐丽帮我们开完形的课程，然后有时候会开几堂比较特别的性健康教育的课程。除了唐丽以外，像池荣开过自我探索的课程，远来的老师也很多。吴文杰老师开家族排列，开神经语言学，开助人技巧，然后我们偶尔还可以请到像许天胜医师这样子很远道的很棒的讲者来开一两场大型讲座。我们去年也请到楚世莹，楚世莹做那个非营利机构的公益活动是很出名的，那他的乐活也是非常出名的，所以楚世莹来分享了从乐活的态度到跟海外的父母分享怎么教育这种东方子女。所以除了读书会正规的读书会以外，我们有一些专业就是比较专门主题的探讨的小研习会都有的。那你所谓专门主题是指的是像家族排列，家族排列今年九月吴文杰老师会再来一次，那我们平常礼拜六就有家族排列的读书会，我们没有老师来的时候，我们还是尽量靠着 DVD 靠着书籍来讨论家族排列这样的一个很新的治疗技巧。可是我们在有机缘的时候，我们都尽量愿意请很好的老师来。那 even OST 就是我说 Open Space Technology 开放空间技术，我们一方面传给孩子，孩子去买书来看以后，我们其实是有请专业的引导者。那因为孩子这一层英文是没问题，所以我们可以从加拿大这边本身就请到专业的引导者在做指导这样子。所以我们有不同看不同的需要，我们都会去请老师来做指导。那其实你们真的整个的那种内容是涵盖很多很多方面的，是很多面向的，而且好像有一些是吃喝玩乐先把他们招进来，让他们有一些机会先借由吃喝玩乐认识一些朋友，再由朋友牵引，然后把他们带进到身心灵这个领域。我觉得那个牵引那个字我很喜欢哦，就是你真的要到他的位置，那老人家有时候不出来，我还去绑架过，就直接跟怎么样绑架？不是，譬如说老人家真的是请不出来，因为他从来不愿意尝试一次。那不愿意尝试一次的时候，你永远不知道原来跟一群老人在一起是快乐。就像我以前不肯参加读书会，可能就是有很多的抗拒。那很多的东西其实是只要参加一次就懂了。那有时候就碰到那个子女带着老人家在这边逛的时候，那我就会跟他们讲说，那就妈妈交给我了。那妈妈当然就会这边抗拒嘛。那我就跟他讲说，你没有搞错吧，今天是绑架，所以没有得讨价还价的。我说我今天不是邀请，然后通常老人家那个都是客气啦。你可以跟他老人乱玩其实是蛮好的，他们还是蛮玩得起，可是出来一次以后他们如果我在绑架人的时候，他发现不是绑架他还蛮遗憾的。只要你把过程弄得很快乐，然后我因为经验蛮好的，我对这些事情是蛮有我的把握的，所以还不错。所以用一些比较幽默的方式，幽默的，然后是老人家可以接受的方式。对，有些老人家不肯让家人抱，也不敢去抱，那只好在这边就是练习给他抱，跟他要抱，抱到他很安心了，那到家里抱得起来，那就另外一种幸福就有展现了。那这个实在是你真的帮老人家们真的是让生活里面开创一些很多元素，多了很多不同的机会。然后因为一般来讲老年人在学习上面他们可能比较封闭，对，比较不愿意再去外面学习，然后甚至他们觉得说我已经懂很多了，对，他会比较多的批判，比较多的抗拒，所以要能够打通老年人其实是需要蛮大的耐心或者技巧，我想需要有一些
不同的方式的。后来我才会把这里叫做新学校哈，因为我后来觉得我们要不要越来越简单化？因为你当你讲太多学历，很多人就吓到了，因为你那个名字有时候一出来就 dispower 他们了，就是一个很高深的东西，什么什么学派，什么什么学或什么，甚至读书会都吓走很多人。后来我想要把它弄得很简单的，就是一个心在学着怎么笑而已，所以我很认真这两三年，那还是要再谢谢另外一个小朋友。我说我的小朋友真的是很多，其实与其说我在帮助他们，不如说他们都有带很多的宝贝来送给我。我三四年前做得很累的时候，有小朋友竟然在后面说我做得不优雅、不快乐、不好看，而且会把人吓跑。就是如果这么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将来没有人肯做助人者。他们一直拉我，一定要我做得很快乐，要我去吃喝玩乐，要我把自己活得很快乐。那个阶段的我其实可以轻松的做，可是还不敢放手快乐，就是已经没有以前的那种压迫感，可是还是在做。后来小朋友这样讲以后，我有去思考说，是啊，如果我身上都是快乐元素，人家吸引来了，会不会比较容易一点点？而且难道快乐真的不对吗？那我这几年就在各种领域专门在学快乐学，那后来发现你真的不用治疗他的问题，他是没有问题，他只要有快乐元素，很像一个孩子就是肚子饿一直叫一直叫，你不用治疗他肚子饿这个问题，你只要给他东西吃，那大部分很多的问题产生都是缺少快乐元素。那我现在很会制造快乐元素，然后我身边一群人也很会制作快乐元素，然后很好玩，被人家喂过三次快乐的时候，他会觉得哎，快乐这么容易，我也会做，所以他就又贡献他的快乐进来，所以他们现在叫做乐成一团、所以我们叫是有一个特别的 program 叫乐成一团。没有，他们每次在一起真的本来很多都要看医生的都不用看医生了、然后我们就说我们是校友，我们是校友会、我们是会校的一些朋友然后很多事情就很顺了，比较现在他们比较少在谈什么困难，他们在谈什么活动，然后就一起快乐的去做活动，所以那焦点也转移了，完全转移，转移的焦点，然后整个人的身心状态也都改变了。 对，那些必须要被服务的变成出来在贡献的人了那子女们都来感谢啊，很多先生们也会常常，我自己也常常有时候在做我的义工工作做一半，然后有些先生那个动作超可爱，然后就眼眶含着眼泪，然后就来牵着我的手说：“哦，齐芬，我好幸福，好幸福哦！”因为太太转变了，开始太太也回家去感谢这些先生们。子女们来说：“哦，好幸福哦，妈妈变了，妈妈快乐了，不用再为妈妈担心了。”父母来说：“好棒哦，收到子女的面对面尊敬的对待了。”然后有些爸爸最近才被女儿二十年没被抱过，被那种二十年的女儿三十岁的时候这样紧紧的抱在怀里，在街上那种真的有很多很多的感动的。所以这好像也呼应你上一次在讲说，哎，其实你的整个改变里面很大的一个部分是感恩，然后你也把这样子的东西带给了你这些孩子们，这些接受你团体的也好，或者这些反正这些校友是校友都会校友、对，然后所以好像也因为这样子的感恩的态度，感恩的能够接收到周围人对自己的好，对，然后这样子的态度带回家里头去，然后家里面的整个气氛整个感觉也都不一样了，团体也不一样了。对，我自己还是我最要感恩的应该是也是我的父母，我有一对很好的父母，然后他们就是丰丰富富的给我，所以在我很多困难的时候，那个后面的给过的东西是那么的强旺，可以支持我。可是我觉得因为我有从那边收，我才可以这么健康，然后才可以去做这么多事，所以我也一直跟孩子们分享这个过程，不管他们在见我的时候跟父母的关系怎么样，我总是希望他们还是去跟他给他生命的那个根源再去连接上来。然后孩子跟父母关系不好的时候，有时候会拒绝接收，你一拒绝接收，你就成长就没有办法完整，所以那个抗拒对双方面都是很 hurt 的。可是他来我这边的时候，我不敢说我愿意承接父母的任务，因为父母给的东西是没有人，他给的是生命，是没有办法人取代的。可是其他的那个生活照顾的时候，我愿意给他一个很温馨的家庭气氛，或者是跟一个长辈级的人怎么互动。那我有跟他讲说，父母没有办法对你很好，其实是父母可能也没被好好的拉拔长大，那是他的不幸。今天可不可以，如果你很幸运，你跟我已经有互动，你有你的学历，你有的社会经验，反而是你带回去补足父母的那个部分，那孩子都很善良，是真的是懂得
既然肯在外面对别人好，怎么不肯回去对自己好？只是有个心结卡在那边，他们需要挣扎很久。可是等到那个开花的时候，就真的好感动，你会觉得哦，这些孩子真的真的，所以。我想你恐怕不是真的把这些孩子当孩子，甚至那些老年人可能都被你当作是孩子的一群，对，当作孩子，可以拿来把他们重新的在，即便不管他外在年纪多大，可是他实在还有可以学习的空间，然后把老人跟孩子再重新组合，这个老人家如果缺少孙子的关怀，这个小孩缺少长辈的，那就让他们再重新组合一下，互动一下，大家都会受益蛮多的。那可不可以在最后节目最后啊，可不可以请你就是把你现在手边有的一些活动，稍就是时间上面，然后它的主题稍微做一个介绍，然后让观众朋友们如果有兴趣来参加这一的活动的时候，还可以来有一些接触。好啊，其实我先最先介绍的就是我们有一个网站叫新学校，所以你只要在搜索引擎里面打新，在学着笑。那新学校你就可以找到，那我们的所有的 schedule 在上面哈。我们目前有的是礼拜一下午有一个遇见心想事成的张德芬的一本书，那就是年轻的妈妈们在上的课程。礼拜一晚上是当下的力量，是那个 Oprah Show 很推荐的一本书。然后礼拜三就是银牙俱乐部在聚会，礼拜二我就说那个编织班啊什么都在百宝商场，那也欢迎大家如果家里有剩下的东西就清过去那边捐过去。他们今年会跟警察多伦多警察合作在办一个大型的义卖，然后全会捐给十几个多伦多这附近地区在做华语服务的社区服务单位。然后星期四下午有个身心灵健康食堂必修课，是广东话组的。星期五的早上唐丽有时候会帮我们开一些特别课程，那我们新的课程等下唐丽再自己预告。然后晚上是创造金钱，然后星期六下午是家族排列课程。那另外一些 special program 就是像孩子们的 OST 或者特别老师来的讲座，那就要都要找那个新学校的网站，是 I will， 是我愿意，可是我也将成为。好，那孩子有一个 OST 的部落格，还没有对外公开，只有对内部公开。然后其他的我们就是陆陆续续这样做布告。今天非常谢谢启芬，谢谢。好，那各位观众朋友，那如果你有兴趣了解新学校的所有的活动，那就麻烦你在网站上面打上新学校，新就是开心的新，学习的学，笑是学着笑，笑容的笑，新学校。那你找打这三个字进去就可以找到新学校的网站，然后可以了解在多伦多那这边我们社区里面新学校我们在做些什么。好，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很谢谢各位观众朋友的观赏，然后我们下次再见。